在计算分数的运算题型前，先来复习国小时就学过的因数与倍数的观念。先举个例子说明。校长打算校庆当天，由506名学生进行大会操表演。在设计队形时，王老师认为排成每列28个人的长方形比较好，陈老师却说设计成每列23个人的长方形比较好。经由计算后发现，506不可以被28整除，也就是无法排出一个完整的长方形，而506可以被23整除，刚好可以排出一个完整的长方形。国小时曾经学过因数、倍数的概念，如果 A 和 B 都是正整数，而且 A 可以被 B 整除，则 B 是 A 的因数，而 A 是 B 的倍数。由上述的例子可知，506不可以被28整除，因此28不是506的因数，506不是28的倍数，而506可以被23整除，所以23是506的因数，506是23的倍数。因为506除以22等于23，即506等于23乘以22，所以22也是506的因数。小兵拿了6张大小相同的正方形色纸，想要排成长方形的形状，则小兵可以将此6张色纸排成一列，长宽分别为6单位与1单位。小兵也可以将此6张色纸排成2列，组成另一种长方形的形状，长宽分别为3单位与2单位。小林拿了7张大小相同的正方形色纸，可以排成的长方形形状却只有一种，而7张大小相同的正方形色纸无法排成2列或其他长方形的形状，是因为7的因数只有1与7本身。由前面知道，对于给定的一个数是否为质数，可以由其因数来判别。但是有没有方法可以同时找出50以内的所有质数呢？古希腊的数学家埃拉托塞尼发现了一个非常美妙的质数筛法，可以简化逐一判别每个数是否为质数的步骤。这个方法称为埃拉托塞尼筛法，且一直使用到现在。例如，要找出小于50的所有质数，筛法的步骤如下：步骤1，因为1不是质数，也不是合数，所以删去1。步骤2，剩下最小的数是2，圈出2，并删去其余2的倍数。步骤3，剩下最小的数是3，圈出3，并删去其余3的倍数。步骤4，剩下最小的数是5，圈出5，并删去其余5的倍数。步骤5，剩下最小的数是7，圈出7，并删去其余7的倍数。步骤6，将剩下的数全部圈起来，